如果你不想说的话，没人会逼你。但是你今天别想带走雨辰。小飞。 雨辰，你们俩别过来！如果你们敢使用超能力，我就松手。只要你放了雨辰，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高远说你别做梦了，这件事情跟他没有商量的。他说他唯一能活命的方式是移植雨辰的下骨。他说的什么意思？那是人身体上唯一一块有终身造血功能的骨头。你太狠了！你要的不是他的下骨，你要的是他的命。今天只要我在这里，绝不允许你伤害雨辰。童雨辰的即使逃过今天，他也会落到岳秋野的手上。我绝对不会让岳秋野得到他的。少飞，虽然岳秋野控制了你的自由，可是好歹他曾经救过你，你至于这么恨他吗？他表面上是救了我，但他把我变成了他的杀手。我恨透了他，就算死，我也要让童雨辰给我陪葬。我要让岳秋野后悔一辈子。雨辰。 我拉你上来，叶朝晨，叶朝晨，你松手！叶朝晨，你松手！不，你不松手，我会连累你的。周远是会来救我们的，你给我撑住！你给我撑住！我是一个早在10年前就应该死了的人。终有一天，你会在你的生命还有童雨辰的生命之间做出选择。我希望到时候你对自己的选择不要后悔。小飞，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啊！
走。早上好。嘿，你能看见了？是啊，一觉醒来，世界又是那么光明的出现在我面前。也许我的眼睛只有在晚上才会出现变化吧。真的啊？太好了，我还在想以后怎么照顾你呢。这下好了，原来你白天能看见。没那么悲观，我的眼睛在晚上也不是完全看不见，我能看见人影。对了，现在袁术和雨辰怎么样了？袁术把雨辰救了，少飞死了。那我看看雨辰去。哎，等等，让他休息2天，平静一下再说吧。雨辰，袁术来了。袁术，你们聊啊。好。事情都办完了吗？燕朝晨和李一，他们都去了吗？他们都去了。这些东西你想怎么处理？烧了吧。等等，这个我留着，剩下的你想怎么办就怎么办。朝晨，你别问了，我也知道你在想什么。有些事情不是1、2句话就能解释清楚的。人跟人之间相处久了就会产生感情，哪怕是恨，也有一种想永久记住的欲望。那你恨他吗？是怜悯。警方向美国那边通报了消息，美国已经证实了，少飞就是10年前失踪的张莎莎，现在尘埃落定，她今天就可以火化。10年前就该埋葬的人，今天终于入土为安了。只是我实在没有勇气去送他。你不需要内疚，他想要你的命，因为他想那么多干嘛？在他绑架我的时候，我真的恨透了这个恶毒的女人。但是，当我知道她的遭遇之后，觉得她特别的可怜，也特别的同情她。过去的事情就不要再想了。对了，岳秋野，他有下落了吗？我和警方那边已经确定过。岳秋也可能是用化名入境的，在入境的信息里根本就找不到他的名字。雨辰，你可不可以答应我，在没有找到岳秋野之前，你和阿姨先搬到我们家去住？谢谢你。如果是以前的话，我一定会听你的话。但是现在，你放心，我会小心的。你还在恨我是吗？我一点都不恨你，只是我真的需要静一静。这阵子
实在发生太多事情了。我都理解。那你可不可以答应我在你的手机里面安装一个定位软件，这样我可以随时知道你是否安全。这还有什么意义吗？这当然有意义，我答应你。等找到月秋野之后，我会把它自动删除。谢谢你。一姐，这些是少飞留下来的实验报告和记录，咱们怎么处理啊？所有实验报告再检查一次吧。还有他没有完成的工作，你来接手吧。好，知道了。一姐，你还好吧？没事。有时间还是去医院检查一下吧。没事，你去忙吧。稀客，请坐。想喝什么？不用了。你应该是不欢迎我来拜访的吧？你说过，救了雨辰之后，你会来找我算账。我一直在恭候你的大驾。那我们要从什么地方算起呢？是少飞的，还是月秋野的？咱们好好聊聊吧。哎呀，哇，清中桂鱼糖醋里脊啊，好香啊！怎么样，师傅给哥们儿点个赞，赞一个。小倩，你这样做不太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你家小七会发飙的，就这些哦。我煞费苦心为他准备这么多菜，嘿，感动还来不及呢。感动，全是自己做的？必须的嘛，亲手做的嘛。对呀，是不是啊？来了，嘿，来了！必胜法宝。你来了，欠你的水密码。谢谢你的幸福水啦。好香啊！哎，今天真的打算给我才艺表演啊？当然啦，叶江帆和安以飞亲自指导我做的饭，人生第一次做饭，就是为了你。走吧。哇塞，这些都是你做的？不会吧？这叫天赋。我呀，一进厨房，一想到你就什么都会了。啊，也是，你就尝尝，表扬表扬他就挺好的啊。哦，不过这个菜是挺好吃的哈。宝贝儿，我喂你啊。来啊，怎么样，宝贝儿？来，我们吃块鱼，新鲜的。当然得新鲜了。一说谎。还有你最爱的呢。怎么样？何小倩，这个是何卫轩的，这个是醉仙居的，这个是门口那家大排档的。bingo， 全部答对，来喂你一个。你怎么什么都知道啊？你个吃货！你说你做个弊都要费那么大的周章，哼！早说了，你早晚会穿帮，你还不相信？去！你们俩一边待着去，啊，别在这起哄。亲爱的，我呀特别想给你做一顿饭，可是呢，你等会儿啊。他干嘛去了？哎，小倩，没让你们闻，你看，全搞砸了。所以我小倩，哎，行了，给我吧。小倩，我们和好多不容易啊，所以从今以后我们约法三章。
必须要以诚相待，不可以再对我使用读心术了。其次，你以后啊，不要用这种外卖来充当自己的手艺了，不要再玩这种自欺欺人的把戏啦。你知道吗？只要是你做的，不管它有多难吃啊，我都会觉得幸福的。真的吗？但是也不能够太难吃了，至少得像他们两个一样吧。小倩，我觉得你们家门口那家排档呢做的还挺好的，对吧，一菲？来啊，好吃吗？好吃。以后啊，我会好好学着做菜的，好好照顾你，好吗？你说你是想跟少妃合作，一起来对付岳秋野，信不信，由你。那你为什么不在最开始的时候就选择少妃做你的盟友？因为我一开始不知道岳秋野是个什么样的人。那你现在知道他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其实我也不是很了解。既然你不了解这个人，就放弃跟他合作，你这不是自相矛盾吗？就是因为不了解，我才会拒绝跟他合作。我从来不跟自己无法掌控的人共事。那你本来想跟他合作什么？他是最先研究军种的人，相关的知识储备一定比李仪强。自从吴教授去世之后，李仪的研究一直徘徊不前，所以我想找一个更有实力的人。你知道岳秋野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你什么意思？你研究过？这是他年轻时候的照片。这是他10年前的照片。如果这样推算的话，他现在应该是50多岁。不可能啊，他已经是一个70、80岁的老人了。你见过他？10年之间，相貌相差怎么那么大？那你有什么副作用？我这张脸就是副作用的产物啊！我明白了。你明白什么了？他10年前为什么会突然消失？一定是因为他的副作用显现了。他的副作用就是衰老。你是说，他比常人衰老得快？他需要雨辰掐骨里的红骨髓救命。少妃说他抓雨辰是为你好，这句话我该怎么理解？你也想要他的红骨髓？你走吧，该说的我都说完了，再没必要聊下去了。叶朝晨，你应该知道我只有半年的寿命，如果你敢伤害雨辰，我就让你陪我一起死。雨辰，今天下午有人来谈店面转让的事情，你电视台的工作就辞了吧，啊？咱们搬到别的地方去住。妈，我不想搬家。雨辰，你亲生母亲那么早就预见你会有危险，让你小心。你看你差点出了事情，如果再有什么事发生，妈都对不起你母亲对我的嘱托啊。妈，我的亲生母亲有没有跟你说过任何关于我爸爸的事情？没有，从来都没有提起过。那个少妃
好像认识我爸爸，但他说他是个魔鬼。他为什么这么说啊？我也不知道。我在想，让我陷入危险的人，也许是我爸爸。啊？你怎么进来的？这是件很难的事吗？我已经改变主意，不想跟你合作了，请你离开。中国有句老话，请神容易送神难。既然当初你找过我，现在想摆脱就没那么容易了。少妃死了，我知道。哎，这个丫头片子以为这样就能摆脱我的控制，这就是下场。你既然曾经救过她，为什么这次你不能放过她？救她？我从来没救过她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少妃到死还不明白吗？当初凌辱她的那帮混混，是我安排的。我明白了，你10年前突然发现自己衰老的特别快，不能见光，你需要一个帮手，碰巧看上了他的身手，所以你设计陷害他，让他感恩于你，听命于你。果然我们是一路人，你很了解他，而且现在琢磨出我的副作用是什么了。你的狠毒已经超过了我的想象，请你出去。我越来越老了，你不要考验我的耐心。到底想要我干什么？很简单，我早说过了，跟我合作是有条件的。现在我就告诉你我要的是什么。从此时此刻起，你公司所有的一切资源都归我来支配，尤其是实验室。现在你只有一个项目可做，那就是取得童雨辰的红骨髓，研究我的保命丸。不，绝对不可能！没有讨价还价的余地。看看你那丑陋的疤痕，比以前又增多了。我猜3个月之后，疤痕会遍布你的全身，就连你的英俊的脸庞也不能幸免。到时候，你比现在的我还要悲惨，成为一个人见人怨的怪物。什么公司，什么爱人，与你都通通是奢望。你甚至连见一缕阳光的机会都没有，彻底的像一条游弋在阴暗角落的蛇。哈哈哈哈哈！袁叔，雨璇，李一，他怎么了？你说话呀！袁叔，袁叔，袁叔！啊！安雨飞，你也太不仗义了吧！我跟易江帆都在这儿，你喊远叔的名字，哼！你把我们放在哪里？行了，小千，你是不是又做噩梦了？
我梦见远树被燕朝晨踢进海里了。什么？高远树、燕朝晨为了雨辰打了起来。是不是以后你做的梦都要当做预言？最好是这样。好吧，哥们儿，求你件事儿。说吧，你说你每次预言呢，都跟童雨辰有关。那你把哥们儿何小倩放哪儿了？你说啊，你要帮我预言一个什么时候中大乐透啊、中大奖什么的，等哥们儿有钱了，咱不是都好过？是不是？小倩，啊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现在就能中大奖。对呀，中奖。叶叔啊，这2天你怎么总是对着手机看呢？没什么。哎，你给谁发信息呢？哎，你在电问谁呢？小姐请，远树，伯父伯母好。你有事找？今天我去实验室。燕朝晨通知人事部，除了小张以外，所有人都开除。我想过来跟你商量一下，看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我们到上面说。你的能力对高远树没用，偶尔偷袭还可以。你有想好对付他的方法没有？没有。我这有一种药能克制他的能力，你带着，以防万一。即使能克制，也是暂时的。我要你一定要完完整整的把童雨辰带到我的面前，不能出任何的意外。他把你也开除了？也不算开除，把我调到别的部门，还涨了薪水，算是安慰吧。燕朝晨把整个实验室都腾空了，他到底想干嘛？一飞，喂，小齐，明天有空吗？咱们一起吃个饭吧。就在老地方的，好吧，拜拜。雨辰，哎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你辞职了，你要不要去透透风？如果你跟你妈妈决定要搬离这座城市了，以后你应该就很难再看到海了。那去码头吧。好，我的车在那边。你说燕朝晨他会杀了我？说实话，我现在都不知道自己做的梦是真正的梦还是预言梦。总之你要小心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了。怎么回事？雨辰他真的朝码头的方向去了。喂，雨辰，你在什么地方？我现在要跟燕超晨去码头啊。我们想出海去散散心。雨辰，你听我跟你说，燕朝晨他可能会伤害你，你小心一点。你在说什么？什么意思？你再说清楚一点。我现在跟你解释不清楚，但是你记住了，燕朝晨和岳秋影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，你都过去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啊。你怎么了？好像很紧张的样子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没什么，我妈叫我早点回家，要不
咱们别去了吧。童雨辰，跟我去码头。不回家了，我们还是去码头吧。好啊。远叔，远叔，你要干嘛？我去救他。你不能去，如果你去的话，梦就会成真，叶昭成会对你不利的，你不明白吗？但是他有危险，你说我怎么办？我跟你一块儿去。我不是说我要回家的吗？可是你刚刚又说想要看看海啊。哦，走。这片海对你应该有什么特殊的意义吧？你在走之前非要再看一看。哦，对了，你妈妈有没有说要搬到哪个城市？没有。感觉你妈妈要把你藏起来的样子。是我妈妈她约秋野。雨辰，远树，离叶朝晨，你要带他去哪？雨辰辞职了，我想带他来看看海，和这个城市告个别。你为什么要辞职啊，雨辰？是我妈非得要我这么做的，我根本说不过她。你不可以上这艘船，跟我回去。哎，你也未免太霸道了。你知道这艘船的来历吗？这是你当时向雨辰求婚的那艘船。我修复了它，并作为生日礼物，命名为雨辰号。不管你是出于嫉妒还是什么原因，我今天一定要带雨辰出海，因为以后我们可能谁也见不到他了。你也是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超晨，我问你，实验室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研究专案过度，资金紧张，我必须精简人员，更换项目。毕竟我是一个商人，赔不起精力跟金钱。那好啊，我跟你们一起上船。欢迎。你别想了，他们已经出海了，即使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也无能为力了。你还是让我想一想吧。我总觉得有什么地方不太对劲。跟我上次出事一样，是不是遗漏了什么细节？那就只有防患于未然，报警。报警？你觉得警察会受理一个还没有发生的谋杀案吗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不让你跟他一起来码头。
我本来想回家的，可是不知道怎么就改变了主意。看来他当时控制了你的思路。雨辰，等一下你自己小心一点，我倒看看严昭晨他到底要做什么。看到冤梦重温的戏码，感觉怎么样？能不这么说话吗？他们本来就是很般配的一对。我理解你的心情。我们兄妹俩注定是情场的失意者。喝什么？都行。喝杯水吧。谢谢。恩爱的旧日情侣，实在是看不下去。我要找雨辰聊聊。你别去。袁术今天本来就是冲着你来的，收起你的嫉妒心吧。如果你说了什么疯话，伤了和气都不好。难道你也相信安逸飞的每个梦都是预言？小姑娘，很怕我？叶教授是吧？您好，我是小张。叶总交代了，以后让我做您的助理。喂，你找哪位？找我的小姑娘，我没手机，借你的手机用用，不要怕。陆先生到了，到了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为你做一个漂亮的骨髓移植手术。超晨，还是我来吧。雨辰，袁术，我想回去之后再劝劝阿姨，因为在现在这个时候，你只有跟我，还有跟朋友们在一起，才是最安全的。我妈养了我这么多年，她从来没有这么坚持要我做个什么事情。我想，我还是顺着她的心意吧。行动吧，医生已经到了。第一，从现在起，你要听命去攻击高远树。
袁术，你怎么样？袁术，袁术，袁术，李，你怎么了？袁术，我做了什么？叶朝晨，你只能控制李一来攻击我。高远树，我们无冤无仇，但是你非要卷到这件事情里，所以，我不得不对不起你了。朝晨，我拿你当我的亲哥哥，你怎么可以利用我伤害袁术他们呢？袁术，我真的不想伤害你。游艇后面有一艘救生艇，带着李一上去，我可以保全你们的性命。但是雨辰，我一定要带走。叶朝晨，你怎么会变成这样的人呢？叶朝晨，你想杀我，没那么容易。袁术，袁术，在你刚刚喝的水里面，有改造过的抑制剂。这种药是一种能克制你的超能力的药。看来这药成功的发挥了效应，不过这种抑制作用有时效性。所以我不想多啰嗦，快带李一下船。雨辰，我尽我所能在岳秋野面前保全你的性命。岳秋野，又是岳秋野，这到底是什么人呢？你为什么要为他这么卖命呢？这个岳秋野，我怀疑才是你的亲生父亲。小姑娘，不要动，再轻举妄动，我就不客气了。你说这样的话有什么根据？其实，在你给我看岳秋野10年前的照片之前，我没有这种想法。我一直以为他已经70、80岁了，绝对没有把他跟吴凡挂上关系。那你是怎么把3个人的关系联系起来的呢？其实，第一个有这个想法的人不是我，是邵飞。邵飞他见过岳秋野10年前的真实面貌，也知道童雨辰的血液中有独特的物质。那天我陪邵飞在实验室给岳秋野做了一个 DNA 鉴定。一开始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这么做，现在才明白，其实他是想确认童雨辰跟岳秋野的关系。这也可以解释为什么邵飞对童雨辰并非恨之入骨，却一定要他陪葬，因为他心里明白，童雨辰就是岳秋野的孩子。难怪邵飞说我父亲是个魔鬼。燕朝晨，既然你知道岳秋野他这么危险，你为什么还要把雨辰送过去？你这不是想要害他吗？高远树，你给我闭嘴！如果不是因为你，今天的一切都会很顺利。你快带李一下船，不要逼我。我是不会丢下雨辰的。住手！有时候也会想要一个人走一走，偶尔也会忽然好像那些老朋友，从前的风花雪月已变成敷衍笑谈，当初我们的梦想有几个还能记得？人总是
爱一个人很痛，恨一个人很累，想一个人很傻，一个人却又孤单。人生走了大半，有多难？知己最后能剩几个伙伴？爱一个人多痛，恨一个人多累，想一个人多傻，一个人有多孤单。这些年才活明白，幸福就是身边多一个人陪伴。